今天我们来开箱海蛙的防水壳，手机防水壳。我们来看看它有什么。哎，这因为都已经开过了，所以大概就有很多包装也没有拆开了。首先，它的包装是还算不错。然后，这是它的防水壳，效果防水壳的外观，它附了一条四手绳，可以这样子套在手上，套在手上，可以像这样套在手上。然后我这一支因为是 iPhone 14 Pro， 所以我是有买 iPhone 14 Pro 的 size， 它是送华为啦，华为20吧 ，P20 尺寸是一样的。现在放它的真空，然后它里面有附像这种磁铁片，因为它这里面有一个磁铁，还有附一个磁铁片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，然后还有附这些，就是双十一掏的，然后这是抽真空的，抽真空用的，然后还有四金布，然后一个备用的垫圈。还有一个，哎呀，因为这我整理过，所以就全部装在一个袋子，要不然它有两个袋子，把它整理出来。好，这是挑片，让你挑真空用的。好，没有开冷气，好的，挑开它，听到嘶一声就表示真空抽破完了，放真空放掉。好，防水壳打开，往后转，这样就弹开了，弹开，哎呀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这里有一个装电池的地方，哎，我已经装了两颗电池进去了，只有装电池的地方，我已经装了两颗电池了，就盖起来，然后我的 iPhone 14。他说要蜕皮啊，我装的时候也是要蜕皮啊，所以先把这个放进去。首先先打开蓝牙，我已经配对过了，所以它不会出现配对那个配对。然后 ID 好，然后也配对过了，然后这边就会有一个小小的，那这边有一个在动，这边有一个在动，看到了没有？这里有一个啊，好。那现在就是把手机剥皮，因为这有点难剥，所以要稍微出点力。剥完了，剥完皮了，我还希望司机把镜头的地方擦一擦，因为手会摸到镜头，在剥皮的时候。好，然后现在就把它扣进去。好，它会有一点，你可以这样稍微这样敲它一下，它有一点不平吧。大家这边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合起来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，镜头会扣到，它这边会有一点碰到，所以会稍微不平，所以还是建议敲一下。这是 for iPhone 14 Pro 的。好，我先把它敲好，敲好，敲好，推过去一点，好，卡进去了，敲好，敲好了，好，然后现在就是盖下去，因为蓝牙已经对好了。再看看小蛙点，我想瞧一下那个小蛙蛙，我看一下可不可以设定它的那个，好像有，方法，好，好，可以合上去了。然后就压住，
好，这样子压好，转紧，听到啪一声，好，你的手机就锁上了。哦，哦，完蛋了，压错了。这个缺点建议是先开到相机的部分，要不然会很麻烦。好，你看我现在先开去相机的地方啊。好，因为没有要下水，所以我就先不抽真空，它装起来就像这个样子。好，很拍照效果还不错，但会 剪照片的时候把它剪进去，装起来就像这个样子。然后它也可以就是用上下左右去，它可以用上下左右去控制你要的，你要不要前置镜头，然后选好之后前置压一下，它就切到前置去。就切到前置，因为我现在在前置的时候，现在它就是会再切回来，所以这时候我就再往下调，还有一个灰点，有一个白黑点，这时候按下去它就会拍照。好，好，然后这一个壳目前最大的败绩吧，就是因为我个人会用广角拍照，所以有时候我开广角的时候，你看它的摄影的边边这边这个位置会有暗角，边边会有暗角，然后其他是还好，对，其他部分是还好，像在因为双十一便宜，我还买了一组这个，买了一组这个潜水用的壳回来配它，还有一支水下灯，水下灯是还蛮强的啦。我们看一下，哦，好亮哦，还有三段，然后长压就关闭，然后还可以用红光闪烁、蓝光，然后关闭这样子来补光，好吧。我们就期待它水下表现吧，然后大概就是这样吧。这一支海蛙的防水壳 for iPhone 14 Pro 的就介绍到这边，谢谢。然后取出来就是，哦，没有，取出来就是像这样，打这边有一个开关，拨开，然后往后旋转。然后旋转，这时候就可以把壳给打开了，然后扯一下，就可以把手机给拿出来了。啊，只是它这个需要裸机下水，然后建议一开始就先开好照相的，要不然用这个开其实还蛮麻烦的。好，那就关机了，然后就把这个关掉了，然后就记得要整理的要。下水前就是它会有说明，告诉你下水前如何安全检查。干，黑力卡仔我都有保护盖，其实里面都还蛮硬的，边边都还蛮硬的，所以敲到会很心痛。好，这边要拿出来清洁它的细胶垫的地方，建议会把它拿出来抠出来清洁。这是新的，所以我就还没有特别去检查。目前是蛮干净的啦，灰尘、盐分堆积、毛发都用吹球把它吹掉。上面是这样说，要不然水下漏水，手机就拜拜了。目前还没下过水，就可以电源确定关闭了，红灯就会关闭，然后就可以折一折。然后下水前还要记得抽真空，然后这样子关上，转起来压一下。转上去，好，扣到一声，好，然后全部装完之后，下水前抽真空，
来，它有附灌细油啊，让你把橡胶垫圈丢进去，然后滴几滴，咻咻哎，搓一搓，让细油均匀的附在上面。这个都没有细油，然后打开时一开始的海蛙壳里面的刚才那个垫圈也没有细油，我刚才有自己上过。所以我是建议拿到的时候全部给它保养照做一遍再下水，然后我习惯把全部东西全部装在一起，这样就不会不见了。然后这样这里这样子抽的话就这样抵住，他说抽18下以上，我抽20下好了。2,3,4,5,6,7,8,9,10,11,12,13,14,15,16,18,19,20, 好20下，然后就会锁紧，锁它不能锁为止。好，好，锁它转稍微转不动就好了。OK， 好，这样就 OK 了。这样基本上就已经做到它的达标，就已经做到它水下水的准备了。然后这时候就把它进到淡水桶里面去，进到淡水桶里面去，让它10到20分钟吧，看看检测一下有没有漏水。没有漏水的话，就可以准备下水了。如果漏水的话，最多也是淡水跑到你里面去而已，也不会那么多，马上可以发现。一开始会建议空壳的时候里面丢塞满纸巾，然后像刚才那样子流程操作丢到水面去。对，因为它这是蓝牙控制的，所以它如果蓝牙坏掉的话，这一个盒子就报废了。对，所以好哦。月底就知道它会不会漏水啊。谢谢各位，拜拜。喂。